身后的就是同济大学。有人说这是国内最容易进的大学，不仅地铁直达，还不用预约。我们现在到上海了，这里是四平路站。作为万千学子的梦中情校，它也是上海旅游 City Walk 中不可或缺的一环。校门质朴低调，门口刷身份证就能进，是我们走了上海交大和复旦之后连连哇塞的事情。这里是四平路的校区，也是同济从四川迁回上海后最早的校区。众多年代感的老建筑见证着这所国内最早国立大学的历史变迁。后面那个长得像一本翻开的书的建筑就是图书馆。从1907年的德文医学堂，到1923年定名同济，举同舟共济，齐心协力。图书馆在后面。现在是985、211双一流，国内顶尖。这里有好多高楼大厦的建筑模型，土木工程世界闻名，架构模型成排陈列。上海环球金融中心、上海中心，这里分了 A、B、C。这里每一栋的建筑都值得一看。我旁边的这个也是同济的地标建筑，大礼堂真大，据说远东最大，钢筋混凝土的落地拱券，里面没有立柱，视野超好。看我后面的同济校徽跟奥利奥一样。逸夫楼很显，奥利奥衬在白色的外立面，醒目得很。我后面就传说中的西南楼。西南楼宏大威武，中式风，是1954年就开始伫立在校园里的宿舍楼，真代代相传。我绕到了正面，这个楼是运筹楼。运筹楼的名字源自于《史记》，运筹帷幄之中，决胜千里之外。现在改这样，有人说它真的好浪。我身后这个气派建筑就是同济大学的中法中心。2007年为同济100年校庆而建的中法大楼，设计也很有讲究。他说：“双手紧握，和而不同。”就是光顾着看路边显眼的瑞安楼，漏掉了后面低调的文苑楼。它入选了世界建筑史和中国建筑史，是同济的经典之作。做人要长3好：身体好、学习好、工作好，这就是同济的3好物。听说它也是国内校园最美一角，但在吃货心中，隔壁餐厅更是名声远扬。纪念129学生运动的，除了129礼堂，还有129大楼、129纪念园。这边校史馆要看，博物馆更要看。同济大学的博物馆，它周1到周6都开放。再刷一次身份证，就能让建筑爱好者，尤其是古建爱好者狂喜。我身后是三国时候的木流牛马，这是广西侗族的三江鼓楼。我看模型已经很壮观了，我不敢想象到现场看是怎么样一种震撼。除了顶天的梧桐和灿烂的红山，这里的染井吉野更有名。听说校园唯一限流，只为200花开。想来念书的小伙伴，好好学习，加油！想来参观的小伙伴，带上身份证就行。好了，我是溜达的小白，点赞关注，下期更精彩。